没有我的允许，你敢接晨晨回家？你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，完全不把我放在眼里。爸爸别生气，不是妈咪把我抱来的，是我自己来的。你今天话怎么这么多？说。冯总，晨晨一大早就不见了，我们现在正在找，您快回来。不用找了，他在我这儿。下次不许再不打招呼出来，外面坏人很多的。我是他妈妈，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，你搬家就穿成这样。所以你大早上来就是催我搬家？过来监督你，免得你耍花样。你。妈咪搬家，我还是去看看。这个是你自己送上来的。